就是之前黄桃那两只鸟宝宝，已经这么大了，长了好多羽毛了，快长起羽毛了，会小飞了。把它们拿到外面来，有点害怕。拿出来养了好多天了，现在开始慢慢不怕我了，但是拿到外面它有点害怕。别躲了，开饭了。来，对了，来，他们不怎么吃东西啊，吃的很少。这两只小家伙也不像黄桃啊，他们的鸟妈是黄桃，跟他妈颜色有点不一样。看他们的尾巴腰部有蓝色的羽毛，黄桃是没有的。这是他们的爸妈，这一只绿云是公鸟，这一只黄桃是母鸟，头顶跟脸上是红羽毛，身上是黄羽毛，鸟宝宝跟它长得有点不一样。有网友说这样子配对会出绿桃，但是松出来没发现有绿桃啊，可能被他们弃养的那只鸟宝宝是绿桃吧。来看一下你们的鸟宝宝，我拿出来养了那么多天了，估计他们已经不认得他们的鸟宝宝了。来看一下你们的鸟妈跟鸟爸，放进去看一下，还记得吗？这是你们的鸟宝宝，公鸟跟母鸟没有养鸟宝宝啊，它应该是认得鸟宝宝，如果不认得了把鸟宝宝放进去它肯定会咬的。它站到一块去了，我都拿出来养了好多天了，它们还认得。这两只小家伙不怎么吃东西，所以长得没有之前那些鸟宝宝那么可爱，有点瘦瘦的，主要它不吃东西，吃的很少，都害怕，想找地方躲起来呢。来，还要不要奶？来，都不要了，就往我身上爬，想回去了是吧？回去那么早干嘛？还没天黑呢。这两只小家伙长大了，应该比他们的鸟毛好看。因为它腰部是蓝色的，挺好看的。过来过来过来，往哪里走呢？嗯，来飞上来。哎呦呦，差一点点。好了，快天黑了，把它们拿回去了。